勾一个，好，勾得准，但是没有用。有本事你就把我家推了，有本事你就把我家推了，来推了，来，砸起来咋的？砸起来咋的？给我砸起来咋的？被谁压制了？往哪走？去死！什么躲塔下面小帮帮？哎对的，你不要穿走啊！你个大傻分，我真的是服了你个大傻分，你穿走我直接太傻了啊！我有大招，你不要带我推我的塔了，不要再推了，我让你不要再推了，你是不是听不懂？我的塔都快被你打死了。先拉了一下，把他2技能拉出来。OK， 他的2技能是10多秒一个，我的1技能是7秒一个。下一波，你好，闪了，回来，再回来，我让你推啊！你还推不推？你打我这塔就是等于打我，打我那就不好使，老弟啊！新招之戒捡到了没？减速到了，我在拉。我2技能，哎呀，八戒干啥呀？八戒不是我打的你，八戒不是我打的你，是他打的你，是他，不是我，是他。秦王让树，老弟。呀，咱俩都没血了，咱俩就躲在后边吧。你冲前面，我射多，躲你屁股后边。哎呀，你冲前面，对吧？你冲前面，冲啊！你干嘛？你能不能勇敢一点啊！开始撤退，能不能勇敢一点啊？你好胆小啊，什么东西？你这么胆小，怎么成为国服中单啊？我真是受不了了，老是想着偷家，我让你偷还偷不偷？好，一波了，兄弟们！救命！我勒个刀！来嘛！来，继续！我抽你个猴子，我炸死你！一波！